听到听唔到，在开始之前，我想重新介绍一下自己。我叫做阿廖，上星期变咗阿廖。对呢个错误，我深表遗憾。估唔到我哋资深剪接同事渐渐见证住报纸由剪纸粒到上网，都有老猫烧须嘅一日。咪住先，定系你系想讽刺我，话我多口？老谋心算啊，尖尖，点都好啦，星期六又系时候。九楼报道，多谢。作为新时代女性，首先关心下英国女性同胞先。英国首相卓惠斯上任45日之后宣布辞职，日夜之间可以话成为全球笑柄。不过笑到最后嗰个分分钟都系佢，因为根据英国媒体报道，佢离任之后唔单止可以拎1.9万英镑嘅遣散费，仲可以终身申领津贴，每年最多大约100万港纸。呢个消息固然引起不满。认为他是引发动荡的始作俑者，这么短命怎可以跟其他前首相相提并论呢？其实大家尝试下换个角度想，他不是短命，他是快，是不是最快就完成到首相的工作了？凭实力闪婚。再讲之前被英国媒体拎去跟旧生菜斗长命的心理创伤呢，这些怎样弥补啊？英国官员问责就要下台，那香港公务员的工作表现又怎么评价？特首李家超今日出席商台节目回应施政报告，提出要加强公务员的赏罚制度，推出行政长官表扬榜奖励计划，是要令大部分的公务员做事更加有效率，不要被一些不达标的人士拖慢。他还分享了一些管理哲学，说请人最好请些价值观一样的人，还用男女拍拖来做比喻，如果理念不一致，那就等于男女的结合，早点认识大家都不要走错路就最好了。那不要看我们特首做开保安的工作，但讲嘢啊，绝对唔比文官差。而家几多修辞表达手法，好似人才政策咁啊，10个有10个都系同我冇关噶。好婉转咁讲，我唔系政府要嘅人才啊。咪住先，定系政府其实系想兜一个弯，鼓励我振作，激励我振作。睇得出特首呢一个用意，我都可以话系一个天才啦。不过最感人莫过于在港台节目说，公务员原则上不是要赚钱做生意，最大回报是认同，拍拍膊头赞一句已经够重要的了。据了解，特首现在月薪是45万，不知道拍多少下膊头才可以分担到他份量，分担到他的责任呢？我不贪心，20万啦，手断我都拍啊，尖尖，啱唔啱啊？啱啊。我哋振奋人心嘅消息唔好俾佢停。11月举行嘅国际7人榄球赛，政府批准可以食嘢同埋饮嘢啦，即系话你可以用30蚊品尝到一杯用一个5毫子胶杯装嘅一罐8蚊可乐，几市场主导，几资本主义，几戆鸠啊！饮完呢杯可乐，我哋再一次印证一国两制嘅成功，饮啊！